欢迎打开腾讯视频 APP， 首页搜索"拜托了冰箱"第3季，开冰箱有好料，更多精彩花絮等你来看。全世界美食都在你的冰箱，只有你自己不知道。欢迎来到拜托了冰箱，冰箱，衣橱，人家肉都放在衣橱里吗？等一下，这是冰箱啊！第3季交到我们手上来了，真的？你怎么忍心？就是之前的主持人不是你的好朋友吗？节目组你怎么可以夺走知己的节目？我节目组你有没有道义啊？节目组找我的时候，我非常生气，我这是何老师的节目，我绝对不会接。结果为什么接了？后来他们给了我一大笔钱。哎，那你怎么会来？你不是也在合作吗？你们两个？对啊，就是。哎，你们两个被称为就是台湾最棒的和内地最棒的，你是怎么看的呀？我怎么跟何炅比啊？啊，对对对，你没有何老师帅。当然没有，我也没有他瘦。所以第3季我们还是要问候一下，听说喜欢拜托的冰箱节目的观众叫做冰箱贴。冰箱贴啊？什么所以我叫冰箱贴？们这个没有人跟我蕊这个流程啊。差不多得了吧？啊，两位主持人现在都没有 Q 过我们的广告，完全不 Q 广告，讲到冰箱贴不认识是因为他谁，还没有拿到头期款，是不是？不过非常感谢康永跟娜娜帮我们来开这个第3季的开场，非常棒，好不好？温馨的感觉。他没有广告不完美。那你要把位置还给何炅，坐回去吧。对可是我是真的，他们把王嘉尔换掉了。啊？是吗？他把我换掉了。对啊，对，你坐在来宾那的位置吧。我今天是嘉宾，你今天是嘉宾，那为什么给这个我？嘉尔，其实你的位置会在我跟康永的中间选一个来代替你。是那我去拜托了衣橱吗？不，拜托了衣橱是我的，那我去哪了？你从哪儿来你就回哪儿。好了，嘉尔来走吧。这个节目还给你们了，你不要占人家的位置。这里见到那个去了。被排挤。嘉尔，不可能我非常认真的跟你说，我真的已经坐这个位置了。我就问你一句话，你签合约没有？我签了17。我不知道我公司签了吗。你现在就问你的工作人员，如果你签了合约，我不姓谢。哇，那我不是，你问一下你的，这是我的家族。不是你的，你问一下你经纪人嘛。真是，你过来一下，真的吗？你说老实话，我们真的没签，那我在这里干什么？啊、我就想来这里客串的。那我们得说一个开场，你看吧。全世界的美食都在你的冰箱里，只有你自己不知道。欢迎各位来到，拜托了冰箱。忍无可忍，冲走了。Sit down。对我不好。你真的瞎搞的是不是？是因为我们只是了解到，因为你那个法律那个流程还没有走完，是真的还没有。哪有人主持人进房间来查合约的？你怎么知道我没有签的？因为我一直在想要来代替你。好了，不要想那么多了，开始了。那我们来吧，好不好？啊，哎呀，现在脸色心情不对了。你刚才不是一直夸我漂亮吗？现在好怪。没有，现在合约都没签，怎么知道你漂亮？我开始啊，你开始。你开始哥。好，全世界的美食都在你的冰箱，只有你自己不知道。本节目是由顺滑又美味，吃了都得醉的珍稀冰淇淋冠名播出。细腻有品味，冰箱日常配，欢迎各位收看，拜托了，冰箱第3季。第3季的第1期的嘉宾呢，我们请到了娜娜和康永哥。你跟娜娜姐，你应该跟她成为朋友。我不可能跟他成为朋友。为什么？因为你只能爱一个人。那就是我。那只能是我。你知道网上有一个话题叫“你知道荷尔蒙吗？荷尔蒙是什么东西啊？就是我网们两个上有一个话题叫做“有一种友情叫何炅谢娜”，你们有一种友情叫荷尔蒙吗？有啊。笑死人！荷尔蒙只是一种商业上的一种关系，我们是一种感情。是不是？现在不是商业上的问，我还没签合约。没签合约，对。我觉得先把我们3个的哀怨放在一边。现在其实主要是康永跟娜娜有人。没有啊，怎么可能？我原来觉得康永哥应该是所有人都爱的，结果娜娜这一次跟我讲说，康永哥是那种嘴上没有把门的人。
康永哥他是这样的，开拍之前他就是娜娜，一开始就开始毒舌，你知道吗我？没有啊，没有，因为他有交代我说他怕动了胎气，叫我不要惹他。开始胡说八道，什么东西？你走开了，我不是平，我很平和啊。你不要乱说了。佳佳要不要给娜娜当然拿一个当然珍稀冰淇淋冷静一下？那个没有的事情就不要聊了。你看多感上面人有我们拜托了冰箱的那个 ，logo 哎，哇你看没有我？们应该快点扫一下二维码，就可以有我们冰箱家族准备的大礼，细腻大礼。哦，他们有送一箱到我家哎，可能我没签合约，每天合约就没有冰淇淋吃。那现在不能吃冰的吧？哦，对，不能吃冰的。可以哥，本来这个环节是他们的植入广告，我准备离远一点的，因为没有给我另外的一份钱。但是你既然说乱说，我现在就吃给你看。可以吧？那你今天会吃很多东西，因为我会乱说很多话。你真的想清楚了吗，姐？可以吃吗？哇，吃冰淇淋这么有气魄啊！可以吗？而且不怕脏。你可以吃啊。啊，那我知道了，我错了，我还能继续吃。可以吃冰的。只是不能跳舞而已。也可以跳啊。可以跳舞，可是没办法倒立就是。坐下，握手，掉。抓紧时间，我们首先呢，当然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就是我们冰箱家族出书啦！哦，对，书里面是我们6个厨师哥哥们、姐姐们的那个心血，他们把这个在第1季、第2季的那些精彩的那个菜，还有一些没有来得及做的那些菜，非常精致的跟大家分享。照片，还有看到有很多的这个美食的东西，还有我们家族跟那个冰箱贴里面的私房悄悄话。私房悄悄话说得很好。另外呢，我跟嘉儿也帮这个书呢写了一个温暖的序。对，这也是我第一次写书，写序吗？写书真。的假的？有家人续啊？对，那我不买了。不要欺负佳佳了。好了，我们6位家族厨师的衣服其实各有玄机。对，都变了。这一季我今天我会赢，因为我有10颗星了。哇，你凭什么自己在衣服上印那个星星奖章啊？我觉得你服装设计透露出你整个人的不思上进。黄岩老师，你是我这个有点区别，那名牌上写的这个是德写着普维尼维尼2个岩酱，这什么东西啊？你为什么名字那么长啊？这个德普是 Johnny Depp，你该不会一直把自己人设设在 Johnny Depp？没有，他们都觉得我特别像。你今天如果说你像 Johnny， 不如说你像 Mickey。好，我们看到我们这个6位厨师呢，今天都有一种新的气象出来啊，非常好。对。但大家应该也注意到，我们现场还多了2个黄色的椅子，那这就是我们第3季一个新的机制了。除了我们会请来娜娜、康永哥今天来做客之外，我们还有2位做客的。是接客的，是接客的。罗老师，他很难带哎。 Excuse me, sit down, please. 啊，不，你不要乱走，姐你姐又。要主持，你又要解释，你是翻译吗？姐姐，你不要乱走，有一种友情叫何炅献呐。你不要乱走。也不叫接客，他们是来用他们的美食征服我们的，就好像娜娜是今天是来砸你的场子的，那新来的那2位厨师就是来砸我们6个冰箱家族的场子的，砸我们的场吗？好，我们欢迎今天我们的2位这个空降的厨师来到我们的现场，来欢迎他们。大家好， 2位厨师大佬，记得吗？娜娜，哎，你咋没变呢？戴龙老师，来，戴龙老师，来好多年没见了。是好了。来，2位老师先请坐，坐下我们聊。有人介绍这个戴。 3步并作2步，其实也坐得下，就3个人坐吧，3个人坐。有一种友情叫我知道何炅献。你们俩荷尔蒙你们俩音乐先放，荷尔蒙你们俩音乐先放一下，我先介绍一下2位大佬厨师好不好？你要做这是吗放下？你坐着我裙子起来我就完了。好，一位呢是戴龙老师，这位呢是香港电影食神的原型。
还有一位就是半个香港的娱乐圈都在排队等着吃他的料理的古智辉老师，欢迎古老师。那个娜娜，你记不记得戴老师？记得啊，他来过我们的节目，做过蛋炒饭。那次唯一一次快乐大本营的那个现场快失控了，然后导播就从那个对讲里面讲说，如果不赶快拿一碗到导播机房，他就停止导播这期节目。那古老师呢，其实在演艺圈人脉非常广，应该可以说是大家的好朋友。但是我听过那个古师傅的女儿是通过一个节目非常喜欢一个姓王很帅的一个明星，是不是？啊，是的，是的，是哪个节目？是那个黄老师。是哪个王老师啊？王凯。是喜欢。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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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你就今天其实不是那么开心，现在才体验到这件事又没有人喜欢我，合约又没有签啊！但是我喜人家欢抢我的位置。等一下，古老师说古老师喜欢你，他女儿喜欢王凯，他喜欢你，也是蛮不开心的。为什么？因为是补的。对，算了吧，没事，你喜欢我，你不喜欢谢娜姐就可以了。有一种友情叫何炅谢。没有，我没听过。他真的在这方面非常计较，他到现在都不愿意看《向往的生活》，他说没有这个节目。这里面不是我跟那个大华跟 Harry 互动吗？他不能接受。不能接受你每天都不开心了，这个不开心，那个不开心，要活得开心一点啊！你逼得王嘉尔已经开始看台本了。你在何老师旁边，你就要不停的就是根据他说的话去接，你不要去老是看你的台本。不是，我是第一季跟第二季没有 focus 过在我的台本，所以我第三季才会请你坐下。请你坐下。我帮你调整一下，这都过了。我知道，真的跟我对台本的时候完全不一样。我知道，我的脑袋完全空了，现在空了是不是？对，你要振作起来，屏蔽。我也想振作起来，但我没签合同，我怎么振作起来？女性在这个阶段情绪可能会不稳定，会很敏感。什么事啊？对不起，我也应该体谅。很喷火啊！真的不要乱说。真的不要乱说。对，这里还有香港的朋友，到时候传到香港去了。香港那边我很红的。你有王嘉尔红吗？他是微博 queen， 这是后面的流程。跳到第8个流程，现在才第1个流程。我们来开冰箱好不好？本来就跳来跳去了，已经给开始。吴老师可以跳，你不能跳啊！我不生气了，我们开冰箱好不好？好，我们这一期来看谢娜的冰箱。我们有一个装置要把谢娜的冰箱这个转出来，好不好？接下来我们荷尔蒙一起把冰箱拿出来。今天好像很特别的介绍荷尔蒙，好吧？来，请看冰箱。好大哇！这么高级，这么专业。我们按照老规矩，我们先请康永哥打开娜娜的冰箱，不要让我们看到你的偷瞄眼，然后用3个词来形容一下娜娜的冰箱，好不好？康永哥，你马上要开一个巨星的冰箱了。真的哦？在哪里啊？在哪里呀？真的在偷看呢。康永哥也有这个好，调皮的一面。好，3个词，第一个是假的冰箱，不假的，那个摆成那个样子，他一定有收别人厂商的钱，然后置入很多产品在里面。第2个呢？要拿去烧的，就它整齐到很像那个人家扎好指头以后，就是明天就烧给康永哥吃。第3个呢？好了，第3个显然是很贤惠的。如果这是真的的话，那就是很贤惠。你不会是拿了一个假的东西来骗我们吧？这真的是我家里冰箱里面的东西。其实娜娜的家非常干净整洁，是吗？就什么时候去都不是乱的。她私底下会，因为可能是2个人住，一起住，就快3个人住了，所以就哇，这不是。我们待会儿可以看看娜娜的冰箱，然后呢，她可能真的跟我们想象的不太一样，我觉得啊，一个人的私生活跟他的荧幕形象刚好有时候是相反的。我们来看吗？
哇！啊，很整齐哇，啊，很整齐啊哎，！真的是很整齐的耶。醪糟这个是醪糟这都是买的吗？送的，送的，这是那个黄老师送的吧？王老师送的，这是刘文送的吧？是刘文。因为我有一模一样的一套。对对对，因为一模一样。这是小月月的对吧？对对对，小月月送的。你怎么知哥？你怎么知道？因为我也有，说是过年的时候朋友们送的这些，送过来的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很流行，就是给他送吃的。对对对，那旁边有两个金砖，当时我收到的时候震撼，上面那个小沈阳送的米，白米吗？对，白米，你看。小沈阳说：“妹儿啊，哥包了块地啊，要不要跟哥一起卖大米啊？”还有一天，那个宋小宝他说：“妹儿啊，我有一个朋友的朋友的儿子要结婚了，帮我录个那个祝福短片啊。”我说好啊，他说完了哥给你寄几袋大米啊。我说换大米，换大米，换大米。祝福视频换大米，这也是过年送的吗？这个是我从小的时候爸爸妈妈拿过来。哎，你们来吃吧，还可以吃的，我就给大家吃，这个都可以吃，这个拿出来吧，这个多拿2个出来都可以吃。还有这个是我姐姐那个古博现磨的咖啡粉，冲水就可以冲水。哦，它里面就有那个一袋一袋的那个袋。对对对，这是我姐姐的古博咖啡，在厦门。 2年前的不是吗？我操！不，14年。不是，这这个意思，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现在不要吃，但是呢，这个要拿出来展示一下，因为是姐姐的咖啡。哎，我想说一下，我自己没有任何的实业，我这些全都是朋友的呀，还有这是谁的呀？这是我二哥的卤辣呀，就是那个这个很好吃鸟叔都来吃过的那个，这个是我小时候吃的那个，小时候吃的那个八宝油糕。哇，油糕好吃啊！因为你们今天是第一次录影嘛，希望大家就是开开心心一起分享那个美食。哇哦！ 好吃，这个好吃，哇，好好吃，那个非常好吃，这个好好吃啊！啊，这个很好吃，特别好吃吧？这个特别香。那是我二哥罗林那个火锅店也会卖这个卤辣。哇哦！看有没有那个有点辣呀，很辣，受不了。宇哥吃了一小口，喝一大口水。好吃，哇，这个会很受欢迎的。收到这么多朋友的礼物，你有送回去一些什么吗？啊，送回去我的祝福。因为其实我不是特别会送礼的人。我也不会。看那个吐槽大会，香香说你送安吉拉礼物是真的有送吗？有啊，安吉拉就看见我就叫我，然后觉得很可爱，然后我就问安吉拉喜欢什么，然后她说她喜欢芭比娃娃，还有那个翅膀，然后就到处去问哪里有卖翅膀的，哪里有卖芭比娃娃的，买了很多很漂亮的翅膀，然后就送到那个香姐家里面。Angela 天天就带着那个翅膀在家里面飞，对，很有心就会挑到好的礼物啊。那所以香香说她不回你微信也是真的吗？他不回我怎么知道他喜欢芭比娃娃和翅膀？那节目效果。节目效果，反正我们经常会被节目里面 Q 到。用娜娜话说，它是一块新闻条。我也很奇怪哎，就是比如说何老师有一段非常棒的那个金鹰节的开场，然后你一定会在很多夸他的，完了后面接个再看谢娜，总不可能停电吧？每次这个时候我就会再拿出来踩一遍。韩哥有一段非常机智的救场。如果是谢娜的话，所以我决定放弃。所以我只会哈哈哈，然后接着就是董卿姐很有文化的，也就是诗词大会，诗词就说再看看谢娜这个没文化的，就是我好怕某个主持人有一件大事出来夸他，后面一定会跟个我。我其实觉得大家应该是对娜姐有很深的误解吧，因为我觉得娜姐是最典型的四川女孩，很果敢，敢爱敢恨，非常的爽朗。就比如说前一阵子有一个网上胡乱报道，就说娜姐说要踩吴昕、打压吴昕什么的，当时娜姐是自己
本人非常郑重的霸气的回应在微博里面，这个女孩的胆识和格局，巾帼不让须眉，就是我非常坦荡，我就要其实我是说出来。这样的，因为我觉得我们自己好，别人怎么说都无所谓。今年我为什么一定要说？因为我觉得他们已经在分裂快乐家族，是有预谋的分裂，假装截一些图，然后编故事，就是截图什么打压。其实你真的要去截图，你还可以截图我打压何老师，打压维嘉，打压海涛。今天会出来你打压王嘉尔。对，今天也会出来我打压。没有，我已经给送走了。3号玩家 out。然后我就是非常不舒服，我就把这些新闻发给了何老师，也发给了快乐家族。我说我们5个人一定要一起，还叫上我们面对这件事情。拿我去搬砖，我习惯了，但是如果你要去伤害快乐家族这个10几年的团队，我觉得是不行的。所以我们就直接面对了。是，所以为了娜姐的勇气和胆识，娜姐棒。但是我是这样的，我的微博里面经常有很多草稿。你要看我的手机，起码有90条的手稿。他一听到有一个人说他不好，他就会要辩驳，要表态。他现在柔和很多，整个人大气了很多，身上没有那么多雷区了。他就先在草稿箱里面先写完了之后呢，先发给何老师看一眼，看要不要发。我就说先不要发，不着急，然后过2天看看风头，然后冷静下来就记在那了。90多条就是过往的那种发脾气的那个历史，太有意思了。我当时就想，如果有一天他误操作，把这90多条发出去，全发出去，你会看到一个娱乐圈的怨妇，个个都是大新闻。真的就是曾经有一个就是一件事情，因为我是被误解嘛，我就第一天就发了这么长，我就发给何老师说，何老师，我忍不住了，我今天就要发。然后何老师说你不要发，你再忍一忍。我说好的好的。第2天我就发了这么长给何老师，何老师我忍不住了，我又多写了一些我的想法，你看一看。你再忍1天，好吧？我们再看看情况。第3天这么长，何老师，这是我现在想要生活的我的极限，我的极限我要爆炸了，我就要爆炸了。何老师又拉了几个人过来说，哎，你就那个先忍一忍。第4天这么长，一共有1个礼拜吧。这都是一件事情吗？一件事情，同一件事情。后来他呢，真的是压抑了自己怒火，他没有在微博发。娜姐确实是真性情、心思特别的很纯净的人才会做出这种事情。对，我们继续看好不好？还没看完啊，还没看完。哇，挺不久的耶，这个怎么是开了的呀？对，我就是今天拿过来给大家一起分享的。哦，谢谢。安老师，这个应该放冰箱的吗？那个这种葡萄酒不能放冰箱。但是我很喜欢，就是在喝之前稍微有一点冰冰的感觉，因为如果不是马上有那个冰桶的话，我会把它暂时在冰箱里面放下来，就有一点口感会更好。哎，我们大家尝一点吧。好，我要灌醉自己，逃离这个事现实。谢谢娜娜带酒来，好不好？我们祝《拜托了冰箱》第3季依然受到我们冰箱贴的喜爱，好不好？非常谢谢谢娜姐把我送走了。不走，也请大家多多支持我们《拜托了冰箱》的书，好不好？来，1杯酒泯恩仇，来，你俩，1杯酒泯恩仇。有一个友情是谢娜嘉尔。来干了我们！到此为止，我还是没签合约的。你还得看他眼色的。对。算了。我喜欢娜姐的笑，娜姐的笑就像紫薇花一样。为什么叫紫薇花？我以为是紫薇。这什么形容？这是什么形容？紫薇花是爪其本则枝叶俱动，就是你摸紫薇花的时候，它的树干的云斑，它会笑得花枝乱颤，非常的爽朗。我觉得娜姐作为，喝点。我听。我还喜欢尔康树。其实谢娜在生活当中不是经常喝酒，我是这样的，喝啤酒，连干3杯马上醉。有一次我跟何老师一起，他跟台长去聊一个工作，当时台长希望他去接一个工作，但他因为自己的工作安排和时间安排他接不上，然后娜娜就顺便也想谈谈待遇问题，然后他就特别害怕，所以呢开始聊之前，娜娜就连干3杯啤酒，然后我就想说，哎，这回应该不怕了吧，应该开始讲了。
哭到所有台长都。后面的事情我就忘掉了，然后何老师说我就在讲完什么什么委屈呀，毫无逻辑的把所有的委屈1、2、3、4、5、6全摆出来。激烈的时候还摔了个筷子。好。最重要的是没有提一点要求，只讲了有什么事情是委屈的，没有提要怎么办。最后那一次的中午的聚餐，一点问题都没有解决。席谢娜大哭散场，最后就垮了耶。后来领导们在见到你的时候，那个看你的眼神，不敢见我啊，见我都绕道走。有什么事儿说，哎，你们有什么事儿要跟找娜娜聊一下？你去，没有人要见我，失控告。你喝好快哦。对，今天就是心情。因为他现在心还不好，还不好，都已经和好了。和好了，很好。对，和好了。来，哎，还有个那个我给嘉儿的，还有我的礼物，辣的。对，这个是那个。这他不吃辣的啊，你们刚和好。他吃不了辣的。他特别辣，那你就看一下。嘉儿这个是兔头。哦，兔的头的。对，头。我连泡菜都不可以吃，他一点辣的都不行。你是彻底想撤掉荷尔蒙是不是？哥，你要不要试一试？这个非常好。他不行，康永哥是不是？这今天还没开始给你做菜，你就把我们喂饱了哈。真的，我真的有很多那个美食跟大家分享。我就是吃不了辣，不然好好吃。送给你们厨师家族。啊，谢谢谢谢。你不是说有一个友情是何种谢娜吗？但是为什么冰箱里面没有何老师送给你的礼物？何老师他自己都要靠别人救济。何老师他平常家在哪儿他都不知道，现在手上10档节目，每天在一个地方待2天，那一个月就过去，他家在哪里？就到处都是家，更别说冰箱了，回不了家。你想一想。说起来都是泪，大家在屏幕上看到的欢笑都是何老师的眼泪。什么鬼？没有一个家。所以呢，我不介意大家救救我哈，以后你们谁来都给我的冰箱填点东西。曾经去过何老师的家，然后打开冰箱，我快哭了。为什么？里面只有2听啤酒。何老师的家，他是冰箱里面啥也没有，然后你到他家看到就是能看到的地方也啥都没有。什么鬼？我住的是毛坯房吗？继续看冰箱。姐，为什么冰箱里面这么多酱？因为四川人嘛，这个是那个豆腐乳，这是这个厉害翻了。这是什么呀？你知道四川有一种叫熟油辣椒吗？知道。但是它不只是熟油辣椒，它是用大料啊和一些就是料在里面，然后一起熬的。所以它这样的料呢，就是如果你要做那个凉拌菜啊，你只用把它淋上去，然后淋上去以后再加点醋啊，就是做好了，小糖啊什么的就做好了。所以就是不需要你自己太多去料理，把东西洗干净淋上去就可以了，是吗？对对对。你今天不是说要给我们做个菜吗？就准备做这种凉拌的呀？凉拌的也可以，但是凉拌说太简单了。那你要做什么今天？就是鱼比较快嘛。鱼。我上次去娜娜家吃饭的时候，就是她做的那道鱼让我惊艳了。哦。还有一个什么排骨。哇，好吃还有那个鱼耳烧鸡，鱼耳烧鸡。哎，你做菜的起源是因为康永哥好会 Q 流程，你问一下，不然这只鸡变康永哥主持人，你就同样的问题问一下娜娜。你怎么会开始做菜？好，康永哥，我是这样的。其实我是15、16岁就离开家了。我呢到了北京以后，因为身上也没有什么钱，然后我爸爸呢就给我的钱包里面塞了几个那个做菜的那个菜谱，是我爸爸自己写的。哪几个菜啊？麻婆豆腐是一个，还有鱼啊，反正还有几样就是我平常喜欢吃的菜。他没写给你之前，你在你家里头是会做的吗？没，就在家里先做了一次，然后爸爸就放心了，然后我在北京就自己饿了的时候就会自己做。对，好棒哦！好像四川女孩天生的那种优良的传统就是勤俭持家，就是很会做菜，很会收拾家务，是真的。我看看你那个鱼，他们给你准备那个鱼现在怎么样？哎呀，我不知道，就是快不快了。你觉得他一边做菜的时候，我一边访问他，他会不会说出很多不该说的话？你可以试试。这么多大厨面前做菜真的是找死。开始了。现在炸这个鱼，
先炸鱼，挂了一层水淀粉。这个过程叫做它是我们是锅油。姐姐，你这个鱼叫什么鱼？四川麻辣鱼。又是辣的。啊，好香啊！炒红油，郫县豆瓣。对，很辣的啊。哇，王嘉尔，完了，王嘉尔。娜娜，何炅说你边做菜，我可以边访问你。可以啊。你上一次跟张杰一起看电影是什么时候？看电影，我们一般有新的电影，我们就会很喜欢去看。哎，所以你在家做菜有被烫到过吗？有时候会烫到。那骂脏话吧。骂。小英，我听一下你骂什么？被烫到。No God! No God, please no! 啊，在收汁儿，越来越浓，越来越香了，很香哎。加糖了是吧？刚才对，要加一点糖。你可以讲一下当时《冰箱》这个节目开始的时候，你看到何炅的搭档不是你，你心里面的感受吗？ Why？ 为什么？然后我就看搭档到底是谁。看完以后说 Why？ 为什么？可以了，熟了。火已经关了。关了。好，搞好了。哇，很利落。来分一点，看起来就好香啊！非常好吃。没有，因为它还是很嫩，它没有炸到焦。你知道为什么很嫩吗？就是因为开始过的那道油。真心说话真的不错。古师傅觉得怎么样？啊，那个味道可以。谢谢。但是我说啊，这个八角油温不能太高。对。它会产生毒素的。真的，不是对人体不好。好，真的。好，这个要记住。娜娜，你第一次做给小杰吃的是什么料理？你记得吗？他说你会做菜，我说我会。他说哎，那就帮我做一次哎。我说好啊，然后我就开始做。他以为上来的可能就是一些凉拌菜呀，或者一些小菜。西红柿炒鸡蛋。结果我做的就是玉耳烧鸡啊，大菜，那个土豆烧排骨啊，还有一道那个羊蝎子。羊蝎子大菜了。那个是已经结婚了的时候？没有，就是刚刚谈恋爱的。所以你就是要证明给他看你可以娶，对不对？其实不是证明啦，就是他刚好说的这个事儿，当然也是想表现一下。哎，小杰打电动的时候你要干嘛？刷微博刷成了微博女。那他打游戏的时候，如果觉得很长时间不理你，你会生气吗？我不会是那种，哎呀，我不开心了，然后我不说，我不是这种的，我就是要求说，哎，我们聊会儿天吧。但最近肯定玩的也少了，最近歌手啊，然后又要巡演又要开始了。对，他其实去年一直在巡演，今年是2巡嘛，然后又加了歌手。这次歌手我记得你原来不是不太希望他去吗？对，你知道洪涛导演打电话给他的时候，我就说为什么以往去过的还要来？因为我觉得他会经历一些就是说3道4的，其他不会。比如说每年央视春晚都邀请他，然后甚至我去当他的助理。什么助理？就是去蹭人家央视的盒饭。一到湖南卫视就会逮着说，我当然不希望说他安排杰哥上歌手，我当然不希望被别人这么说呀，所以我就其实是反对的。但是杰哥他说。洪涛哥在他就是最低谷的时候，12年前吧，当时洪涛哥就说，他说，你是我非常喜欢的歌手，我觉得你以后一定非常的棒，然后你要加油。所以他一直记得这句话，他真的是从今开始，所以他一直很记恩。他说，如果洪涛导演邀请我，我就去。而且那个时候本身是，就是节目组是答应，就小杰就不作为首发的逆战的。但后来本来首发的逆战出了状况来不了了，于是又要他临时去救场，然后小杰就上了。果然一上的时候，别人就开始不太接受。那个时候我就跟娜娜说，我说，哎，先沉住气吧。娜娜就说，哎呀，好委屈啊，明明就是不希望让洪涛哥失望，只是怎么变成裙带关系了。但我觉得这个比赛慢慢就是用歌声来征服大家嘛。我当时又准备了很长的草稿，第99篇的草稿，当然一个是何老师不要去说，然后杰哥也说你什么都不要说，既然是一个歌手的舞台，我用我的声音、我的音乐来就是表达就好了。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冷冻室里还有什么食材可以给大家提供的啊？来，嘉尔跟我们分享一下，这里面有什么？牛肉，是吗？这也是牛肉吗？应该也是牛肉。还有汤圆，芝麻汤圆。我跟杰哥出去游学的时候，每一顿早餐都是他做。回忆的味道，是不是？好看完这个娜娜的冰箱，我个人觉得其实就好像有一句话，心中有剑是不是需要拿出来？因为原来我觉得像娜娜会有一段身上都是雷点的日子，
觉得人也会长大嘛。但是我觉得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我们今天看到他冰箱里很多朋友的食材，我觉得是朋友的这些爱和在乎的人给他的回应，让他发现其实我不是那么需要去让每个人喜欢我。所以我觉得这个冰箱会让我们看了之后是充满希望的，就会觉得这个冰箱的主人很幸福，他有朋友，他和心爱的人过着自己想过的日子。所以呢，我觉得这是娜娜的冰箱告诉我们的她的幸福的现状。谢谢。那我们接下来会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在提案之前，首先会有我们的这个冰箱的主人会提出他的一个料理诉求。什么是料理诉求？就是想怎么样做他自己的菜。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娜娜今天的料理诉求到底是什么。来。解释一下为什么是这个？因为大家平常一起工作嘛，工作完了，其实最想要就是大家热热闹闹在一起聚一下，分享一下今天的快乐呀，或者是有意思的事情。哈哈哈是对人生的一种态度，就是乐观，还有阳光。我们来听听看大家的提案好不好？安老师，从你先开始讲，你的提案是什么？我的菜的名字就是逆战，因为我是要那个普通的挂面，要做高级的料理。普通挂面做高级的料理。好，黄老师 ，Better Lady， 我决定用红酒和牛肉做一道菜。娜娜肯定喝完红酒会很高兴，所以呢就可以满足哈哈哈的料理。因为他喝完就自己哈哈哈。对，喝了酒。你们俩一个小本儿，干嘛？为什么？我是正面，他是背面。我的这道菜的名字叫火毛辣。火毛呢？对，火是吃了我这道菜呢就红火。毛呢是时髦 ，high fashion 高 level 就时尚 fashion。你写的可不是那个毛啊，你写的是让我发毛的毛。娜呢就是娜姐的这个名字啊，很火的时髦的娜娜，火毛娜。戴老师。我很简单，我就看到它有那个牛小排，我希望做一个开心酱煎那个小牛排。好，来给他。我就是这道菜。哎呀，他不懂我懂，因为我听说你好像很喜欢张杰的《他不懂》的歌。对啊，你会唱吗？他不懂你的心，假装冷静。他不懂爱情，把它当游戏。他不懂爱并爱情这件事，除了对不起就只剩叹息。我想说的是，这道菜呢，我会用里面冰箱里所有的肉类做一个大家都可以吃的菜。第二点，我是用你家的味道，用你的酱，我觉得你吃完一定会哈哈哈想到家。哈哈哈想到家。OK， 好，说。我让维娜写了一首诗，但见紫薇笑，怎知泥土深。就是说，咱们大家都看到娜姐，我以为是尔康叔，非常的泥土很深的很坦荡的在笑。其实她本身，包括她去读书，她是给自己的一个积累，就说明她的实力和名气是相符的，是与日俱增的。所以你不知道她背地里做了多少功夫，才得到今日的名气和地位。所以，但见紫薇笑，怎知泥土深。我女艺人好吃这一套，她跟所有女艺人都是来这一套。对，但是唯一这个是我单独做的诗，以前的女艺人全是我自己摘的古人的诗，但这个是我自己做的，专门给你写的，专门给你为你写诗。莎莎，快乐菊，菊是菊饭的菊，所以我想大胆的尝试把牛肉和麻蓉汤圆做一个结合。因为辣是娜娜的家乡，甜能够让人快乐，所以就像娜娜一样，一直让大家快乐。所以这道菜叫做快乐菊。好，吴师傅，我今天想做那个创新菜，香醋凤凰牛肉卷。香醋，凤凰牛肉卷。它冰箱里没有凤凰啊，鸡蛋就是凤凰，鸡蛋就是凤凰。好，我们这次用的这个方式呢，娜娜，你拿着这两个手机，像丢手绢的方式，走到你心仪的厨师背后，把这个手机从后面递给他。哦，天黑请闭，可以啊，可以啊，天黑请闭，天黑请闭，杀手来了。3、2、1，天亮了，请睁眼。哇，真的。我们祝贺黄老师和古师傅。OK， 好，
接下来呢，进入到我们这一季的京东料理助攻计划，请古师傅还有黄岩老师，你们打开这个手机，进入到我们的这个京东料理助攻计划，在京东 APP 上面自行下单，然后呢选择你们自己的京东助攻物品。除了娜娜的冰箱里面的食材，你们还可以点其他的额外的食材。好，黄老师下好了是吧？古老师那边好了吗？好了，好了 ，OK， 好，两位请到娜娜的冰箱挑选你们待会儿要用的食材，两位请出发。加油，古老师！加油，古老师！加油，黄老师！加油，老师！我来一个这个。选择完毕了以后，有一个京东无人车会送材料过来。助攻物品。来，有请京东无人车。他们自己走啊？机器人吗？谢谢你哦。彩椒，你要的菜板，谢谢京东。厉害了！我们这一季居然有这个 X 厨师大佬的出现。对，所以你会不会为我们的冰箱家族的我们的6位捏把汗？加油吗？对，所以你要怎么给黄岩加油？努力，努力，再努力，对不对？每次都是这句话。黄岩最怕听的就是，我喜欢他的菜有种家的味道，因为黄岩老师他比较专业的，每次做的都是很高级的料理，所以别人咚咚咚炒一个东西有家的味道之后，他就。这一次古老师是家的味道吗？你要做港式家的味道，是对啊，加上一点川菜的元素，家乡的味道。黄老师又有家的味道。好，我们来准备2位的料理 PK， 首先是各位的这个应战宣言。首先说一句啊，谢谢娜娜给我这么一个机会啊，跟古老师一起在这个拜托了冰箱这个舞台啊，我们进行料理的比赛。我还是那句话，坚持做菜，坚持做菜。谢谢。我觉得那个做菜呢，主要就是2个字：用心。用心也就会做得好。好，用心做菜，用心做菜。2位呢，一位是坚持，一位是用心。那么到底最后谁会赢呢？我们来宣布，15分钟，真的只有15分钟，料理 PK， 开始。哇！今天感觉气氛很凝重啊，不一样，我喜欢看这种高手哇！一开始就用一个非常娴熟的刀工来确立自己的江湖位置，反而我发现古老师做的是很平和的方式。他在切什么？我在切一个洋葱。我在问古老师呢。我这个是彩椒来的。哦，好棒哦！讲应酬话呀。那个是不粘锅吗？这个是一个特殊的，我自己经常用。是你自己带的锅是吧？对。娜每一次那个黄老师都带自己的锅来。对。那我很奇怪，为什么我们爱用那个木案板，你为什么爱用这个塑料的案板？因为那个有切菜，有切肉，要快是最好。这是椒。黄师傅打那个要有手势，有，他非常讲究那个做菜的。这个也是橄榄油吗？对。这是炒的什么？我先炒洋葱，然后炒米。现在时间过去了1分多，现在有秘密武器，大家过去开直播。这是看直播的。我先把它鸡蛋煎那个鸡蛋皮，再把那个炒好的牛肉把它包上。古老师在煎蛋，慢慢的倒进去，煎的薄一点，慢慢的倒进去。煎那个鸡蛋皮。鸡蛋皮。这个鸡蛋皮不是在火上面直接煎的，对，它是用锅的温度，用那个余温来做一个鸡蛋皮。这样就刚好，而且它不粘锅底的。哦，超完美的这个蛋皮。哇，这个好酷哎！想象自己是 Jack Sparrow。这是什么表情？方言你是要做那个 risotto 吗？对。I don't think so. No, it's never, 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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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 gonna happen. 什么东西已经有香味了 I don't think so. No, I don't think so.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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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Maybe someday you'll have 黄老师是熬了一个粥吗？就是熬了一个油，熬了一个油。 Maybe someday。我现在是在做一个蛋黄的空肺。哇，这个也很棒。老师，我回头到你餐厅去吃饭。好的，在哪个餐厅？在南18茶在南锣鼓巷，然后798也有。太远了。Sorry。开玩笑啦，一定要去。看到两个男人这样非常用心的为你做料理，有一种什么感觉？非常幸福，好想把他们带到家里面去。橄榄油和里面的油为什么是这样子搁呢？它是现在那个鸡蛋要半熟。这锅也是自己带的吗？这是线下红酒。哇，好多红酒哦！哇哦，这个我喜欢。这个吃了真的会哈哈哈哈哈。行了，这个时候呢，就把这个牛肉炒熟它。这是什么放下去了？啊，这个是这个姜跟蒜。姜跟蒜。啊，这个就放在这里面吗？啊，对对对，放在里面，放在里面。黑胡椒。吴老师这边把 sauce 放下去了。好哦，那个好好看。这是打什么的？电动打蛋器。这个叫 meringue 蛋白。蛋白打的要起来，还有8分钟，没事，老黄。刚才黄老师有偷看那个古老师一眼，他以前都不会偷看别人，对他以前什么眼神？很桀骜不驯的偷看别人。问一下敌人在干嘛？紧张了。现在时间还剩7分40秒，好，两位老师注意时间。哇，这是什么歌？那是垃圾桶。垃圾桶，无人垃圾桶。你让你家是有人的是吧？啊，古老师在裹鸡蛋了，把牛肉馅裹到蛋皮里面。Omelette。哇，目前还没有看到所谓四川的部分，对不对？哇，这个好难得哦，力度要掌握好，对，太大了会碎，对，太薄了又不够紧致。对对。这是什么？鸡蛋黄跟那个生粉。啊，是生粉。鸡蛋黄生粉。啊，对。盐很多作用。黄老师在米粥里面加了黑胡椒、奶油。意大利烩饭。对。你不要老偷看人家。老师，我也发现老师偷看，刚才那个盐都谁脸红了呀？谁脸红了呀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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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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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t's never, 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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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 gonna happen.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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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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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t's never, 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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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 gonna happen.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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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Maybe someday you'll have it your way. Maybe someday it'll all work out. 怎么菜吗？好漂亮啊！哎呀，我又错了。哎呀，过来看一眼。今天这个真的，没事没事没事小心。我觉得我们第3季这个 X 厨师大佬的来临是一个天才的想法。哦，就是大家有一种皮又紧的感觉。只是摆盘摆了一个胜利的字母出来。V。哇，这又是啥？烤出来的蛋白。哦，形状就固定下来了。烤烤出来的。哇，烤出来的。老师，你的料理叫什么名字来着？我这个其实是 risotto， 对吧？对对。哇，好美啊！美。这个怎么办？这我娜娜，我为你发愁。你怎么选？你怎么选？我待会儿看吃一吃，就这样看，真的是两边都太牛了。现在时间还剩1分56秒。完成了。哇哦！按可以按了哥。哦，还剩1分40秒的时候，已经有一位厨师，也就是古大师已经完成了。还有1分半多。
好，我们大家坐回来，我们准备要上菜。黄老师不着急，你还有1分20秒的时间。黄老师加油！哦，我有一个消息要说。啊，你有什么消息啊？我刚才没有按录。我还很努力的在录。当然没有关系，很多事情过程比结果重要。对，算了。哦，还有50秒。好，黄老师还有50秒，他现在非常从容。我知道他的策略，他就拖到等古老师菜凉了。哦，这也行吗？吴老师满脸写着算你狠。聪明。最后还有13秒，老师13秒了，最后。哎，小心啊，这个是红酒，这个红酒，这不是滚烫吗？热红酒。滚烫。哦。为什么敲了再倒？敲了再倒。哦，漂亮。哦，超好看。老师需要在最及时的状态之下serve。是。哇哦，好哇 ，Bravo。Jack Huang。好，掌声谢谢古老师，谢谢黄老师，厉害厉害。哇，第3季的第1期就有这样让人眼花缭乱的一个眼花缭乱。你来说。第3季就开始有一个缭乱的过程。眼花缭乱。我们接下来就看看到底从味觉上，我们娜娜会综合所有的感受之后，把今天唯一的这个优胜者评给谁？我们上菜。你先吃哪个？先吃这个。这个辣的就放后面。蛋黄你可以有2种吃法，第一个呢，把蛋黄戳破，和米饭一起，让蛋黄成为一种 sauce。另外一种呢，有红酒，然后你和红酒和米饭再单独尝，味道是完全有区别。不可以蛋黄加米饭加红酒。可以，因为我已经有做过加工。哦，流出来。哎呀，能不能配上这种高级的餐点稍微高雅一点哦？真的是，哎，这个红酒一定要把它弄到。好吃吗？哇！娜娜，因为有的时候来的嘉宾是艺人，我们就不强求人家。但你是最优秀的主持人，你必须组织好你的语言来评价这个菜，请评价。我感觉吃了这道菜的，让我感觉。不是我吃完以后就感觉很快乐。这蛋黄它是其实算生的，对，要流出来的时候，对。但是当它和红酒结合在一起后，你会觉得很香，很满足。很满足。欧洲味还是亚洲味？欧洲。所以以留欧的你来讲，就是有让你唤起一些对欧洲的回忆吗？我去欧洲的时候也老去唐人街。快，趁热吃古师傅的。好香啊，这个。好好吃啊！什么事？好，这个就给我和嘉尔了，好不好？哎呀，早知道要给你们留一点。我们有。好不好吃？哦，非常好吃，朋友们。我以为酒味会很重，结果没有啊。我一开始以为黄老师那个蛋黄会腥，但一点都不腥，很香浓的味道，有芝士的味道。古师傅这个菜属于润物细无声，做得非常的干净简单，但味道很丰富。形容一下。我先跟康永哥说一下。我觉得这道菜真是润物细无声。它真的有一种家的味道。黄老师正在那整理衣服的时候，就加出来。他有神来之笔，他后来加的那个娜娜带来的那个芝麻，哦，那个就家的味道的来源，那个让它变了一个奇特的组合出来。老师，你这个其实我们可以学着做，哎，这个在家里都可以做。黄老师那个是我如果去餐厅不小心点到这个菜，我下次去一定会再点，一定会再点，好吧？娜娜，接下来为难的选择了。首先，我打开我的珍稀冰淇淋，拿出我们的星星奖章。但还有呢？这一次呢，除了我们的星星奖章之外，我们给获胜的厨师还准备了一把由珍稀冰淇淋提供的纯金足金的勺子。哇！你提前没跟我们说哎。我还有灯，有灯的，还有灯。
那么这是唯一的一个可以得到娜娜肯定的。我觉得选择之前听一下两位哥哥的最后拉票遗言，这不讲，这最后一言就是这一言一句话，好，最后的一句话。遗言，吓死我了。好，那个谷老师，我希望他吃完以后就有一个很好的、开心的哈哈哈的感觉。哦，王老师，今天也是很幸运跟谷老师一起，我觉得今天就是学习，带着学习的态度。哎呦，我觉得怎么办啊？为什么是我先？跟你的心走，姐。他将把这唯一的票送给谁呢？谢娜的决定就是谷老师，谷老师。好，这是我们第3季第1个冠军，谢谢。因为我刚刚知道黄老师在北京有一个餐厅，刚刚也了解到地址，离我家也不是很远，所以我会就是有机会可以经常去吃黄老师的菜。那谷老师呢，可能稍微会远一点，所以我今天把这个给到谷老师。好，两位请回座。恭喜谷老师，黄老师，谢谢谷老师。我们谢谢，再次谢谢两位，也谢谢娜娜，谢谢。同时呢，我们也期待下周我们要开我们康永哥的冰箱了，好不好？谢谢。我跟你讲，我非常的期待，因为为什么？因为对娜娜我是了解的，所以她的冰箱打开，我就哇，我那些都是演出来的。但是对康永哥的冰箱，在我心中，康永哥就是不说他是神仙，他也是不应该拥有冰箱的人。在我为什么？他家应该就全部是书柜，饿了就啃书。所以我非常好奇，这样的一个康永哥的冰箱会是什么？我们也很开心来祝贺你们冰箱的第3季的首播。但是还有要感谢的人，对不对？要感谢的人，好的。好紧张了，第3季第1次我，因为他给自己很大压力对，他想要变成一个那种就是很流利的那种。不用。OK，来，不是做一次流利的。好 ，OK， OK，对，开始。 OK， 你们听不懂举手哦。OK， 本节目是 OK， 重新来一次。本节目由自从开始逛京东。冰箱每天不会空，一键下单带你飞，为你服务到天黑的京东联合赞助播出啊！还可以，还可以的，啊！下面一个我来啊！我们也感谢全程的合作伙伴美之源果粒奶优的大力支持。乐乐，饿了喝，喝了乐，不喝饿，有点饿来点乐，不管饿不饿，果粒奶优都好喝。还有方太智能油烟机，四面八方不跑烟。本节目是由比我更帅气的美的智能冰箱，赞助播出。美的智能冰箱让你生活美的不要。我们还有一些合作伙伴要感谢，来，在这里我们要谢谢天天快报、新浪微博、下厨房、饿了么、网易严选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好，谢谢大家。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好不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拜托了。冰箱，这一期呢要开康永哥的冰箱啦。你们那一本都是照片书，里面还都不是脱衣服的照片。不是哎，我里面都是在讲心里话哎。你穿着衣服聊心里话，人家都是穿很少，望着窗外说啊，今天好寂寞。你整个人包得跟粽子一样，望着窗外说今天好寂寞，谁看啊？哦，我还没有关注你吗？你怎么知道这件事？我猜，因为我猜你不认识我。那你有关注我吗？哦，但我没有。